今天要来讲的是乐高蝙蝠侠电影，它是一部很欢乐很热闹的一部电影。比起上一部的乐高玩电影呢，这一部更适合大朋友们去电影院里面好好的放松大笑。从一开始片头蝙蝠侠在讲旁白的部分呢，你就可以发现到它会是一个疯狂又不正经然后一直在开玩笑的乐高电影。我非常的喜欢蝙蝠侠，所以呢，我其实蛮担心这部电影会不会是不好看，或者是一部烂片。看完之后，我觉得，还好，它是一部不错的电影，它可以让人很开心，而且又没有充斥着没有意义的剧情，甚至有几场戏对我来讲都还蛮深刻的。这部电影呢，会不断的开过去的蝙蝠侠系列电影的玩笑，包括最近的蝙蝠侠对超人，也有一些经典的桥段，像是他们打架的时候出现的那个字卡部分。他也不断的会玩弄蝙蝠侠电影里面的黑暗风格，一扫近期蝙蝠侠电影给人的沉重感，可以说是对诺兰黑暗骑士系列的一个反叛或者是恶搞。有看过蝙蝠侠的真人电视影集的人就知道，他有另外一个这种蝙蝠侠与他的快乐伙伴出任务的风格。我知道大家都很喜欢诺兰系列的黑暗骑士风格，我也很喜欢，但是我也蛮希望期待未来能够看到蝙蝠家族出任务的欢乐系列。乐高蝙蝠侠电影 The Lego Batman Movie 是一部 3D 动作喜剧动画电影，是2014年乐高玩电影的一部衍生作品。这除了是一部给大朋友小朋友看的蝙蝠侠电影之外呢，如果你是很喜欢看电影的宅男的话，你会在这部电影里面得到非常非常多的乐趣。他把这个乐高蝙蝠侠设计成一个在自己的世界里面所向无敌又什么都有，把自己锁在屋子里面的一个宅男，甚至他在遇见芭芭拉高登的时候还露出那个宅男遇见女神的那种兴奋的样子。于是这部电影看完之后会让你觉得好像在鼓励一些宅宅们多去跟别人建立关系，甚至最后最好可以成立一个家庭。除了蝙蝠侠，应该没有一个角色在荧幕上面被用了这么多不同的角度来诠释一个人物。这个故事在叙述这个蝙蝠侠他无所不能，他却害怕拥有一个家庭。当然因为我们都知道了他失去了他的父亲和母亲，这个剧本相当用力刻画这个角色的这一面，于是让这个角色看起来狂妄自大，长不大又自私，冷酷无情，你不会很喜欢这个角色。而我们最喜欢的反派在这一集担任了最人性化的一个角色，他极力的想要去证明自己的存在，想要证明自己在蝙蝠侠心中的地位，想要证明他们两个人之间真的有什么。担任配音的 Zach Galifianakis 成功诠释了一个喜剧大师型的小丑，原来的乐高小丑他是长这个样子的，但是这一次的乐高蝙蝠侠特地帮他整形成了变成了这个样子。整形过后的小丑不只是外表变得比较可爱一点，连个性都是变得非常的楚楚可怜，又非常的卖萌。我看完这部电影之后最喜欢的人物就是他了。电影面的反派不只是小丑一个人而已，而每一个反派都有他天真可爱的一面，非常值得大家在电影院期待这件事情。这一集的罗宾则是儿童化了，把他变成一个想要得到大人认同的小孩，但他过嗨的表现让我这部电影还是一个给小朋友看的电影，而我不能接受中文字幕里面把他的名字 Dick 翻成了老二。英文或许是有那个双关的意思，但是中文里面没有道理啊。然后这一次为什么又要把芭芭拉高登配给了蝙蝠侠当他的后宫呢？她明明是你好朋友的女儿哎！我个人觉得以一部乐高电影来说，呈现的场景可以说是非常的细致，许多精致的夜景，盛大的高台式，还有我最喜欢的就是他把韦恩豪宅还有蝙蝠洞呈现出来那一种巨大空洞又孤独的感觉。有几场在动作场面中衔接的文戏，我个人是蛮喜欢那些文戏的部分，但是处理的方式看起来有一种全世界都停下来等你们解决问题，等你们聊天，那些反派制造的灾难好像一点都不重要。虽然这部电影好像是有一种这样的感觉，反正蝙蝠侠最屌，马上他就可以解决问题了，那个戏剧的张力有一点被打断。我个人很喜欢这部电影，如果你看腻了黑暗骑士的沉重风格，想要看一个轻松欢乐有趣的蝙蝠侠电影，
这一部绝对是你的第一首选。比起上一部的乐高玩电影来说，格局小了一点，但故事说得更好了。我再讲一次，如果你是一个喜欢蝙蝠侠又看很多电影的宅男的话，你会在这部电影里面得到很多很多的乐趣，像是我。我会特别推荐这部电影给你，买了很多的乐高玩具，然后把它放在一个玻璃罩起来的柜子里面，不让你的老婆、女朋友、小孩去碰的人。关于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谢谢你的收看，这就是今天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赞还有分享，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知道我的影片的最新消息的话，记得在订阅之后按一下那个小铃铛。请期待我的下一支影片，我们下次见。祝你今天有一部很精彩的电影，拜拜。